我用了8个小时将近，我研究这东西，我再研究不成功，我多废物啊我！老郑用5000块钱把破旧面包改成个性床车。前2天在公司后边改造我这面包车，可是这天啊实在是太热了。现在北京的生活命都是空调给的。说到这儿呢，我着实羡慕有些博主，他们很多都能接到品牌方投放的广告，那大空调吹的呀，我是真羡慕。但是你说咱这小车呢，面积小不说，环境目前也十分简陋。那既然没有金主爸爸们的赞助啊，那咱们就只能自个儿买一个了。我上网查了一下，符合我这车里空调用的有一种叫驻车空调，其实原理啊跟家用的空调大致相同，只是体积缩小了一些。然后呢，我又去那黄色软件上面看看有没有卖的。哎呦我去，这价格！那我这干瘪的钱包可不允许我这么任性，所以我思索再三之后，我决定我还是得自己动手搓一个出来。毕竟咱们现在好歹也算是半个手工博主了。可这才刚开始行动，就碰上一难题。这种驻车空调的配件，整个五金市场都没有卖的。我这边买边学的计划是泡汤了。不过这优秀的手工博主身上，向来是有那么一股子韧劲儿的存在。给你展示一下，看昨天我画的空调图，你看，这是空调，所有管路还有它的作用，这是成品啊，空调。包括这上面有一个问题，就是风从哪儿来？历经我3天的苦想，动用了我5年的物理知识，总算是在网上把这一堆配件给淘换齐了。就是一个半匹左右的空调，大概就得卖到1700-800块钱。啊，我就想我这么凑完以后，就这仨加一块儿，再加点管线，1700-800，我能弄一小1匹的。我得给我自己吹多凉快呀！我得。来看一下啊，空调。这是压缩机，600瓦。哎呦，好小！这上面这个专业名词叫翅片。下边就是我大显身手的时刻了。他告诉我没有教程，你说这事儿，这玩意儿你大概齐，你告诉我一个，我从哪儿练啥呀？那我真是哑巴看失火，干瞪眼儿，不知如何是好了。后来啊，实在逼得我没招了，我只能打电话四处求助。简单了，这不就把前面那固件给我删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现在你看了吗？这东西都放这儿了，然后我跟你说一下它怎么安啊。这都得靠专业人士来传递这些信息。走，咱买线去。当我来到这五金市场的时候，我发现了这困难啊，就跟那连环锁似的，一个接一个。这个接头和这个管儿有吗？我这没有这个。整个市场我都问了个遍，也没找着，还跑了隔壁的汽配城。哎，这救命稻草还真让我给找了。为什么汽配城总能给咱们惊喜呢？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就是咱们最开始就应该找汽配城？我觉得真是。看着老板加工的动作如行云流水一般，我不禁深感佩服。就是这玩意儿，就是咱这牙不行，要不拿牙能刻。因为就这么4条管子，就收我260块大洋。不过好在是材料都给配齐了，我这手搓的便携空调也即将问世。我用了8个小时将近，我研究这东西，我再研究不成功，我多废物啊！我到公司以后，开始按照我这个天才般勾画的接线图开始组装。果不其然，这老天爷还是眷顾我的。经历了一番挫折之后，更大的磨难啊，终究还是来了。这线路还给我设计错了，我再研究不成功，我多废物啊！我得多废物啊！我这真不是我们干活慢，真的，一步一个档，是档档不一样。不过啊，这空调能否手搓成功，且看下集分晓。